那我们这一期有个非常值得拍的车架，然后这是我们一个车友和他老婆有个结婚纪念日，然后他自己送去印刻了定制的一个涂装，上管上有他出生日期啊，还有结婚的纪念日的日期，黑白色的 BMC， 轮组是闪电的 CX50， 配的是 E-Type 套件，坐垫是闪电 Power 的 3D 打印，我估计整车下来应该是蛮轻的，那我们这一期就让师傅来装吧。